Good day. Greetings, stranger. Hi, Siri. 谁是史上最强德鲁伊？周周十七世纪太阳王路易十四统治法国长达72年，创造了欧洲君主之最。不是，我问的是德鲁伊，不是德鲁伊。我问东，你说西。西。你，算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导林。本期介绍自然之子德鲁伊。德鲁伊根据技能路线走向，分为变形系、召唤系和元素系。变形系又可以分为狼人变和熊人变，两者都相当有特色。狼德的练法多样，但总不脱狂怒、火、毒三大方向。熊德则是分出以撞锤和燕爪作为核心的坦克暴力流派。有两句话形容得很好。变形术是否点满依据财力决定，是否选用撞锤则依据个人的经验和技术来决定。召唤系不同于变形系和元素技能取向的玩法，虽然看起来简单，但是到了地狱后期，等级不够高，装备不神，会很辛苦。效率、威力跟史林法师的亡灵军团比，相差不止一截。元素系德鲁伊在地狱难度之前几乎是遇神杀神，爽度十足，但是到了地狱难度就会开始感觉到有点乏力，跟其他职业相比仅比暴力满好那么一点点。如果你已经尝试过其他职业，不妨也花点时间玩玩看。这只德鲁伊拓荒的技能走向是前火后风的配点路线，一开始建议先把盾牌丢掉，因为德鲁伊有成功格挡后僵直的问题，格挡后暂时会没有办法移动，也不能施法攻击，快速打击恢复提高一些之后会比较好。完成第一个任务，先提高火风暴的等级，其他不点。接着去埋骨之地找血屋，完成这个任务可以招募弓箭手。对德鲁伊来说，火风暴会被墓碑、石头等障碍物阻隔，建议利用弓或是标枪会好打一点。接下来就是沿着石块旷野一直走到黑色荒地，到遗忘的高塔打女伯爵。如果你玩单机，可以利用对话框设定难度到5人或是更高。一来，以德鲁伊的火系来说，5级的火风暴每秒伤害就高达了17到20亿，杀伤力绝对足够。同等级法师等级5的火弹伤害也才9到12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火风暴释放时会有 0.6 秒延迟，而龙江巨猿和火山暴的释放时间是2秒，所以施法的时候会觉得卡卡的，这需要习惯这个时间差。二来，单机提高难度升级会比较快，比较不无聊。我个人建议一直刷女伯爵到12级。12级之后就会解锁火山暴，一方面比较好杀安达利尔，另外一方面在12级前第一章获得的经验高于第二章。第二章是12到18级。第三章是19到23级。25级之后各章节的经验比例就比较缓和。我会把这个表的连结放到影片的资讯栏，需要的话可以自行参考。在女伯爵这边，至少需要凑满这4颗符石。3号特尔、5号艾斯、7号塔尔、8号拉尔。塔尔加上艾斯加2孔盔甲可以打造隐秘符文甲。特尔加上拉尔加2孔的短棍香材可以打造叶子。这2件是火系开荒必备的平民神装。12级之后利用火山暴打安达利尔就非常简单。先清掉外围的小怪会比较好打。面对安达利尔就放火山暴，然后带着他绕圈圈就可以完成。这里可以利用一个手杀 bug 刷装。杀死安达利尔后不要退出游戏，通过传送门回到城镇和瓦瑞夫交谈，前往第二章，这样就能够跳过手杀安达利尔的这一个逻辑判定。虽然任务是完成了，但是再去刷安达利尔的时候就能利用手杀的掉率刷装。如何判断卡 bug 有没有成立呢？只要确定杀死安达利尔之后没有掉落金币，就算是成功卡 bug。 普通第二章这边就是依序去死亡之殿拿赫拉迪克方块，
然后去拿赫拉迪克法杖的部件。你可以先穿上两孔装甲，再把符石镶上。虽然看起来不能使用，但是死亡或是离开游戏之前 ,25% 的跑速效果是有效的。短棍呢也可以先镶上特尔，享受杀怪回魔的特效。在第二章雇佣枪兵没有特别建议哪一种最好。不知道该选哪一种的话，就选战斗枪兵，灵气的作用是回血。先到驱虫巢穴拿葬身。龙江巨影这个技能一半是物理伤，一半是火伤，就像是打保龄球一样，一路滚向前，遇到阻碍会爆发，非常适合在这种狭窄的地形。拿到了国王之杖，就可以直接开门闪人了。接下来去拿负责护符，这段期间只要回城逛 NPC 商店的话，以下三项属性的装备可以考虑购买，然后替换掉。第一个是 MF， 也就是掉落魔法物品的几率。第二个是 FCR， 就是快速施法速度。第三个是被攻击的时候呢，触发冰幻效果。德鲁伊天生的施法速度就慢，火风暴、火山暴还有延迟。走元素系的话，最好还是能够提高快速施法的速度，操作会比较顺畅。如果已经准备好符文，在17级的时候，隐秘符文甲就能够生效。打都瑞尔的时候，人物等级是18级，火山爆7级。打之前记得先喝了溶解药剂再上。以火山爆这样高额的伤害，风筝一段时间就能够捡战利品。由于版本 1.10 之后的技能协同机制，火风爆和龙江巨岩都会加成火山爆的伤害。地形比较复杂的地区就避免使用龙江巨岩。单体需要高伤害的组合就使用火山爆加火风爆。这种开荒初期的技能组合以及无遗产配装是没有个性的。没有个性，配装还要分男女吗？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拓荒技能组合追求的是升级的效率，装备组合追求低廉的成本，也包含时间。基本上呢，打到什么用什么，从 NPC 买得到的装备也算。从普通到地狱难度，会完成三次邪恶洞窟任务，有三次的重置的机会。初期拓荒只需要用掉一次重置，中后期再根据你的喜好，收集到的目标装备，改换想要玩的流派。当然，如果只是想要尝试不同的玩法，就没有限制。19级以后，除了解任务，还需要花点时间逛商店，买巨器传送杖。快速赚取金币的方法，除了利用方块公式买便宜的魔法法杖，加上三颗碎裂的宝石，就能够洗出高价有洞的法杖，然后卖掉赚取中间的差价。另外一种就是反复到崔凡克杀议会成员捡魔法装备来卖，差不多刷个一两次就能够存到足够买巨器杖的金额。像这把传送杖也只需要17000多金币。20级的时候呢，就打普通的墨菲斯托。目前的技能核心就是火风暴、熔岩和火山暴，其他的技能都不点。由于没有肉盾，所以需要以墨菲为中心绕圈圈，会比较容易打。打完以后，顺便也翻一下后面的箱子，说不定会有惊喜。到达了第四章，这里是有三个任务：杀伊祖尔、敲石头以及杀迪亚布罗。开始之前呢，检查一下抗性。如果你的火抗不够高，找第一章的恰西或是基德买两孔头盔，镶嵌8号的拉尔。首先呢，先去绝望平原的路口找伊祖尔，遇到了伊祖尔，你就风筝他，引他去踩你释放火山爆的地点。杀死伊祖尔之后，完成任务，赠送额外两个技能点，你要放在火风暴或是保龄球上面都可以。玩这个玩法，慢慢你会懂得如何超前部署，有肉盾去挡着会比较简单，看好地方放就行了。没有肉盾的话，就需要引导怪物的走向。最后的迪亚布罗，只要火抗够高，基本上只要保持距离绕着他打，应该很快就能够打完捡装备。
到了第五章，沿路先杀多军三克解第一个任务，顺便去解第二个任务亚瑞特三的救援行动。完成之后呢，会奖励塔尔、拉尔、欧特三颗符石。这三颗符石能够组成古代人的誓约符文盾。虽然抗性总值比不上直接镶嵌三颗完美钻石，但优点就是成本低廉，等到噩梦难度或许用得上。三个古代人的任务，这个时候只有枪兵，没有灰熊当肉盾。火山豹的等级11。如果你打了几次都打不过，可以尝试一个取巧的方法。你可以试着把三个古人带到左手边的路口，再跑到右边，看看能不能将这三个野蛮人带开。只要能够分开打，就算是地狱难度也是简单轻松。巴尔王座前，这里的经验非常丰富。如果你想要升级效率最大化，就可以反复打巴尔这边到36级，再进入噩梦难度。打巴尔之前，先开传送门后，然后直接怼巴尔。如果巴尔开了分身，你可以先回城补充药水，再回来打。简单判别分身跟本尊的方法，两者都在场上的时候，不会传送的那一只就是分身。你可以试着利用柱子当掩护，打起来会轻松很多。就这样轻松愉快的打完普通难度。到了噩梦难度，先确定所有的抗性不低于0以后，就可以直接去解第一个任务邪恶洞窟拿技能点。后续呢，就直接一路跑到黑色荒地的高塔抓女伯爵。在噩梦难度，你可以选择以下符文组装备的制作，简单区分为天梯跟非天梯。飞天梯如同一般的单机模式，给佣兵使用的是25级的力量符文武器，由安姆加上特尔加上两孔的近战武器组合而成。农药符文组更好，但是五孔的肉搏武器难找。人物的头盔呢，可以使用知识符文组，两孔头盔镶嵌欧特加上索尔，技能加一呢，还能带电抗还有魔力杀回。另外还有押运符文组，将夏和艾斯镶嵌在两孔盾牌上面，能够获得抗性提升与 40% 的快速格挡。左手武器就选择高斯的单手骨杖。最后呢，是身穿烟雾符文装甲，纳夫加上鲁姆加上两孔盔甲组合，所有抗性加 50%。 如果你是天梯玩家，拓荒用的装备应该有自己的一套逻辑。这个阶段枪兵的武器可以使用27级的眼光，顺序是拉尔加上特尔加上塔尔加上索尔，枪材呢是四孔的长兵武器。接下来最常拿来使用的攻防组合是精神剑盾，不需要高等符石，只需要7号塔尔、10号苏尔、9号欧特和11号安姆，但是枪材不容易获得，所以路上看到四孔剑的掉落就要赶快收起来。精神剑的条件需求比较容易满足，而精神盾就得要等到等级上去了才能够使用。打噩梦安达利尔的时候的等级是30级，先清掉小怪会比较好打。打死安达利尔后，记得要卡手刹霸，不要急着离开游戏，跟瓦瑞夫交谈前往第二章以后再离开。然后呢，就多刷几次安达利尔，看看会掉什么。噩梦第二章，
由于第二章的下水道有蛮多活免的骷髅法师，所以先不去打，直接去拿法杖的部件。传送杖要慎用，一不小心就会传到怪堆的中间，马上被秒杀。这里哦，没有什么好说的，看到活免就让枪兵上，不然就跳过去。等级37的时候呢，打杜瑞尔也是买一些溶解药剂，喝了以后再上。记得要先开传送门，万一失误了，方便捡尸体接着打。我在这里重置路线呢，转换成风系。你要继续使用火的打完噩梦难度也可以，只不过遇到火免会很阿杂。你可以比较使用火系跟风系的战斗手法。召唤系这边呢，就沿途点亮技能直到召唤灰熊。橡木制者能够提高血量，也是蛮好用的技能。飓风装甲跟右连风都能够提高龙卷风和暴风的伤害。暴风是冰伤，龙卷风是物理伤。飓风装甲先分配12点，龙卷风14点，暴风8点。预计先将龙卷风点满，再将多余的点数加到暴风，其次才是飓风装甲。分配结果如左手边的表。虽然龙卷风它的行进轨道是不规则的蛇形，有时候还会射偏方向，你也可以贴着目标放，也可以近距离前后移动放，覆盖面会比较平均。这跟垂直钉一样，都是需要时间习惯的打法。跟火系相比，风系的操作顺畅，安全性高一点，不过可靠性就低了一点，适合有肉盾搭配的打法。力量呢，够穿装备就好。我是加到60点拿盾牌，其余的都放到体力。第三章的库拉斯特下层，这里有一个火炬圆圈广场，周遭房子里面的箱子据说属于超级箱子，在地狱难度有可能会掉出一些高等符文。现在是噩梦难度，你傻了吗？我知道现在只是噩梦难度，只是趁这个机会让大家知道这个资讯。哦，对了，莫非后面的箱子也是超级箱子？打噩梦难度的莫菲斯托等级是39，你可以直接利用传送杖传送到莫菲的旁边，然后利用灰熊吸引莫菲的注意力，反复的补充灰熊跟放龙卷风就完事。噩梦第四章就是一路跑地图，然后先去找伊祖尔。你可以隔着一段距离利用灰熊卡着伊祖尔，就一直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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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龙卷风就好了。这时候使用的佣兵是第二章的防御枪兵，然后是打噩梦迪亚布罗。只要熊在，你就是安全的。需不需要提升灰熊的等级？噩梦难度我是觉得不需要，还是以核心风系技能优先。噩梦的第五章，同样的任务流程，先去解打洞任务，顺便救野蛮人拿扶持奖励，然后呢救安雅，开红门刷爆炸外皮。安雅怎么老是需要人去救？他是白痴吗？这只是游戏任务，跟智商无关啊。打三个古代野蛮人，建议带开来打，利用灰熊去吸引古代人的注意力，特别是地狱难度，一个飞斧啊就会去掉一半血，分开打很容易就能够解决掉。噩梦王座之前，利用灰熊去卡怪，近距离的放龙卷风。火抗不够的话，第三波的议会成员出现的时候，先往外撤，再回来打。
利用龙卷风杀密集的怪，效率特别好。噩梦巴尔目前的人物等级53，龙卷风等级跟暴风等级是满，这一点就分配到飓风装甲。风的打法就是直接上去卡着熊屁股打，有时候位置不好，龙卷风打不到，就需要转换方向，也是一样能够轻松过关到地狱难度。到达了地狱难度，可以直接去解第一个任务，打完之后总共还剩下两次的重置机会，后续呢不管你是要玩动物园还是独狼，都能够开始收集装备，重置后改路线。网络上呢有很多的攻略都有介绍技能分配跟建议装备，直接套用就能够尝试，这里就先提供您前期的攻略心法。 Siri，这部影片发布后会有很多人点阅吗？根据不负责大数据分析，预估会有87%的观众喜欢，4%蟑螂侧翼子会留言嘲笑不专业，幸运的是不会有人做梗图嘲讽你。谢谢你哦 Siri， 感谢您的观赏，我是导林，我们下期再会，拜拜。Thank you.